大家好，我是芝加哥大学 CSCC 的主席林梦祥，欢迎来到美丽的芝加哥大学校园。现在我将带大家走进芝加哥地区九校联合春晚的现场。前面就是Mandel House， 这边我们做了一些装饰，因为学制的原因，广大的芝加哥地区的留学生在春节期间是没有办法，回到祖国跟家人一起共度佳节，所以，我们举办了这样一个九校联合春晚，这也是我们历年来的一个品牌活动。那我们今年这个芝大九校联合春晚有什么特色吗？我们精心为大家准备了14个节目，历时大概2个小时。节目之后，我们还为大家准备了美味的年夜饭。
相声呢分为说学逗唱，哎，这是对吧？你看，我就最近就开始从这个学唱流行歌曲开始自我提升。哎呦，你喜欢模仿？哎，不是跟大家吹啊，一般的实力派歌手根本难不住。哎，这江湖人送外号"百变小樱桃"。那您都变过谁呀、啊？对吧？你看，我一直以来非常喜欢的这个歌手叫张雨生。哦，他的嗓音啊，非常的通透嘹亮。是，有一首歌叫《大海》，想必大家都知道，唱出来感觉是这样的啊。哦，直接来高潮。如果大海能够带走我的哀愁，就像带走那条河流。如果深情往事你不再留恋，就让。